圆锥版最大差别，这时候呢，它的怎么样？有啊，这样。合力是哪个方向要等于零？其实我不会看。什么方向？法线方向啊。这时候呢，这个方向它往这边跑，这个方向没有运动啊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时候呢，我的张力跟重力怎么样？真想把我的音也收录进。的分量要一样。关键什么？这样可以吗？好。然后呢，这时候还有分量怎么样？是什么力量让它往回跑？是什么？其实是合力啊，可是我把它叫什么 ？mg 怎么样 ？sin。好，所以注意哦，你要体会我刚的用心良苦哦，跟画面很不一样，你要搞清楚它的差别哈。刚刚一个是圆锥版，一个是单板，图形看起来很像，好，但一样受到重力跟张力，很多人会搞不清楚啊。第一个要注意啊。好，那现在重点就来了，所以这时候呢，我现在可以很明显的看得出来。这时候这个的合力得多少？等于什么 ？mg sin 这样可以吗？对，好。那问题就来，你看到这一个东西跟这个东西有什么关系啊？这个东西有没有等于负 kx？ 有没有看到？哪有看到 x？ 上次有看到 x 啊？果然是高手啊！好了，还需要一些加工的。sin 当然不是 x， 好，注意哦，重点在这里啊。因为刚刚有一个很重要的条件怎么样？我们有用趋近，什么趋近？角度怎么样？角度呢很小的时候，它怎么样？所以我们这个技巧很常用哈 ，sin 可以趋近什么 ？tangent 可以吗？也可以趋近什么 ？OK， 那 sin 趋近 tangent OK， 可是趋近 θ 很多同学就比较疑惑了哈，为什么它会跟角度近似哈？注意哦，因为我们这个角度的定义是什么？注意哦，这个角度是 RID 哦，定义什么？是 R 分之什么？没事啊。那什么意思呢？很简单嘛，你看这里哈，因为呢 sin 是什么？是斜边分之什么？分之对边嘛，有没有看到？可以吗？好，所以我假设这一段叫做 x， 可以吗？好，所以呢 sin 等于 L 分之 x， 这样可以吗？好，然后呢，这个什么？这个 tangent 是等于这一段啊分之 x， 那你角度很小的时候，这一段也会很接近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甚至呢到这个趋近于 θ， 这是 θ 什么？注意哦，这段是 r，s 是哪一段？好，你要熟悉的 s 是哪一段 ？s 其实这一段，可以吗？好，那角度很小的时候呢，其实 x 跟 s 是会重合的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问题就在这里，这时候呢，我们反正就可以把它趋近于这一段，好，所以注意哦，这时候呢就可以把它写成怎么样 ？mg 是什么 ？L 分之什么 ？x。来，赶快我考快点把其他人出来哈。怎么了？又生气了？哎，怎么了？谁修理？钟离。你跟我欺负他？那盒是什么东西？巧克力吗？是啊。花枝啊。哎，看起来像是游戏。桌游。好，很好。好，那你看到，那这时候呢，它有没有等于负 kx 呢？现在重点是你要再确认，我都在强调啊，你一定要再三确认啊。好，第一个没问题，它有 kx。第二个，这个 k 要常数嘛，好，所以这个 k 是什么？刚好等于 L 分之 mg， 这也 OK 啊。好，最大问题来了，这时候还有一个什么负号？有没有负号 ？OK， 那这个负号通常我们在分析受力的时候不会特别去注意啊。那时候你就要再确认。今天呢，我把它往右边拉，假设位置为正的时候呢，它的力量向哪里？向左，可以吗？好，那当它跑到左边的时候呢，它的力量向哪里？向右。所以有没有负号？注意有没有负号？一定要有。好，这时候你再把它加上去。好，所以没问题的，它是简斜的。好，所以呢，它是简斜之后呢，就怎么样？我们就可以得到怎么样？周期没错。
2派根号怎么样 ？k 分之 m， 可以了吗？好，这时候呢把 k 带进来，好，那 k 呢就等于这一坨，好，就得到 l 分之怎么样 mg。OK， 好，所以最后呢答案题就出来，就得到2派根号怎么样 ？g 分之什么 l， 这样可以吗？好。好，那所以我刚刚一开始跟你提到说，我们比较喜欢去比较的这个差别啊，就单摆跟简谐它的公式其实有很大的差异啊，但是呢，它居然是从简谐推出来的啊。那当然，我们刚刚的疑问其实现在就知道了，好，为什么质量为什么不见？很简单哈，因为呢，一般弹簧的弹力常数跟这个质量有没有关系？有没有关系？一般弹簧的弹力常数只跟弹簧的粗细啦，哦，它的软硬有关，跟挂的质量有关系。当然没有嘛，啊，你挂多重多轻跟这个弹簧特性没有关系啊。但是在这个单摆来讲，它的这个恢复，这个恢复力的这个 K， 啊，你看到跟 M 有关。也就是说，你的质量挂得越大，它的恢复的系数其实越大。OK， 所以结果呢，带进公式的时候 ，M 就消掉了啊。这个有趣的在这里，所以单摆变成是一个跟质量有关的一个震荡，好，因为它消掉了，好，这样子它有理。好，所以话说回来，好，他考这个推导，我坦白讲，真正考你推导的机会其实不那么大啊，你大概会用比较重要啊，但是你当然至少要知道一下它的这个细节啊。好，最后你看下这边它有分几种状况啊，所以那如果呢，好来看一下，因为它跟 G 有关的啊，所以它这里有一些状况也是蛮有趣的，看一下啊。好，比较典型就把它放在一个电梯里面。OK， 好，那这个单摆的周期的怎么样？跟它的加速度，好，会受到加速度的影响，好，注意一下，好，那为什么看一下哈？好，那这个其实也很简单了哈，因为呢，它如果有加速度的时候，它就要发生的是，好，所以其实我通常建议这边它分了好几种情况，但是说穿了，咱们来，这个概念可以这样想哈，反正呢就跟什么跟重力场有关，可以吗？好，那简单讲，向上加速的时候，这时候它的那个 G 派变多少？等于 G 加 A， 好，你向上加速的时候呢，好，你可以用假想力来想啊，向上加速，你多一个额外向下的力量，所以你重力场变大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如果向下加速的时候，它怎么样？它的重力场就怎么样？假想力变向上，好，所以它变成 G 减 A， 好，或者你可以想个极端呢，如果这个电梯自由落下。很有趣了哈，你让它自由落下，单摆的 G 派变大，变点啊，那个情况我通常叫失重，所以很有趣哦。你把那个单摆拉开放手，它应该弹回去，跟电梯如果同时在自由落下，你会发现它单摆怎么样？你放的时候，它单摆就怎么样？停在原地，它不会回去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知道为什么？外面人看就很简单，外面看就是你拉开就放手，就你全部都自由在往下掉，可以吗？你电梯也在自由落体，单摆在自由落体，好，所以到最后它单摆可能就不会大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这个也知道啊。好，那还有一个比较特殊的什么样？是那个如果有水平方向的加速度了啊，那这时候呢，这时候呢，它的 G 可能就得到，就等于根号怎么样 ？G 平方加 A 平方，可以吗？好，因为有加速水平方向加速度的时候，它假想力是水平，可以吗？那跟重力场向下，它们是有你的 G 可能要合下来，这样可以吗？这个我另外画啊，这个是比较特殊的情况啊，这个我画这里啊。好，它如果向右有加速度，
那单板就怎么样？注意哦，它这个单板很有趣哦，它就怎么样？比如它就在这边来回荡，这样可以吗？啊，为什么？因为现在重力场变怎么样？刚好说重力之外，还有一个什么力？还有一个加强力，这样可以吗？啊，所以我们通常讲它后来的重力场是怎么样？是它们的向量的啊，这叫 G prime， 可以吗？啊，所以呢，为什么 G prime 会等于 a 平方加 G 平方开根号？啊，因为这个关系嘛，啊，那这个是向量的关系，所以等于根号 G 平方加 a 平方。好，而且它有趣哦，你在加速的时候，它就会停在这里，要把它拉起来的时候，它是这样来回震荡。这样可以吗？好，这个是比较特殊的情况，好。但是我是建议你就把它整理成这样就好，好，你就不用背那么多情况。